吃自己找来的苦，我甘之如饴。钻研身体，爱一切平衡的美好。三月六号，我们走着瞧。谁说人长大了就害怕改变？设计十年，都说我是一名好建筑师，但我偏要放下所有。三月六号，练就更多可能。想被人注目，先打破对自己的质疑；想站在浪尖，先习惯海水的咸味。三月六号，来认识新的我。上帝为我关上一扇门，我为自己打开一扇窗。认真的生活，才能活出更广阔的天地。三月六号，让我给你好看。偏爱黝黑的皮肤，世界从暗淡到光彩。想知道改变一切的起点，三月六号，练出我的未来。跑过许多风景，也跑过荆棘困境，一直在路上，就会一直勇敢下去。三月六号，一起再出发。